超有效。脚底按摩七穴位，一次解决上半身所有酸痛，值得收藏。重点在拇指的踝肘关节、头颈结合处、反射区，确实按压这里就能解开上身酸痛的结，立马感觉无比舒畅。踝肘关节在哪里？有忧郁倾向的人这会痛。踝肘关节是指头部和颈部结合处的关节，位在第一颈椎和第二颈椎之间，其反射区在脚拇指指腹上方三分之一的横切线。刺激此线感觉会像孙悟空拿掉了金箍圈。从隧道走出来，眼睛亮了，如此脑袋豁然开朗，清爽的快感。拜托肩颈僵硬，快按足底七对应穴位，对应部位一，踝肘关节，一点按压，超有效。脚底按摩七穴位，一次解决上半身所有酸痛，值得收藏。刺激拇指腹前段踝肘关节的反射区，棉滑棒垂直握拿，朝指尖方向往上按压，慢慢的往横向点按。对应部位二，颈椎，一点按压，超有效。脚底按摩七穴位，一次解决上半身所有酸痛，值得收藏。拇指指腹下方，棉滑棒以斜45度角用力往上按压第一、二关节，对应部位三，肩膀、锯齿线。超有效。脚底按摩七穴位，一次解决上半身所有酸痛，值得收藏。指头向外压，先框起肩膀反射区外缘，再在框内从拇指到小指边移动，边画大大的锯齿线。对应部位四，脊椎，画线条，超有效。脚底按摩七穴位，一次解决上半身所有酸痛，值得收藏。食指或靠棉滑棒顶端，在食指内侧以下到脚底中段长条区，朝脚尖方向由下往上推，对应部位五，肩胛骨，画线条，超有效。脚底按摩七穴位，一次解决上半身所有酸痛，值得收藏。先框起肩胛骨反射区，再在框内朝脚尖方向由下往上画线，要画满反射区。对应部位六，上身淋巴，画线条，超有效。脚底按摩七穴位，一次解决上半身所有酸痛，值得收藏。脚底贴地板，刺激脚跟趾头骨头与骨头间的上身淋巴反射区，像是要将堆积在这里的废物往前推出去。对应部位七，手臂，一点按压，超有效。脚底按摩七穴位，一次解决上半身所有酸痛，值得收藏。棉滑棒与脚垂直，用力按，从小指沿骨头外侧到脚中段的手臂反射区，手贴住地板进行会比较稳定。